为了能和素梅结婚，我辞掉了国企的工作，来到了她的城市生活。素梅想做生意，我就省吃俭用，为她开店。即便赔得血本无归，我也毫无怨言。她把男闺蜜带到家里来吃饭，我也热情招待，绝无怀疑的心。直到那天，儿子意外受伤，我去给他输血，结果医生告诉我的血型和儿子不符合。我看着长得越来越像男闺蜜的儿子，陷入了深深的思考。我开着车想去质问素梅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半路上突然杀出一辆大挂车，让我陷入深不见底的黑暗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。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有你这样的老公，真是我倒霉。兜里连个200块钱都没有，你怎么不替那好人死了呢？一阵熟悉的声音响起，我睁开猩红的眼睛，有些讶异地看向素梅。她怎么这么年轻了？皮肤嫩白，仿佛随时能掐出一包水。我再看向四周，奇怪，我不是被车撞了吗？怎么还在家里？没去医院？难不成是我重生了？你是不是耳朵聋了？跟你说话呢。你要是活不起，就赶紧找绳子吊死得了。素梅的声音再次响起，这让我无比肯定，自己就是重生了。我苦笑着从床上坐了起来，不但重活一次，还回到了噩梦最开始的时候。那个时候，我一个月工作15000，每分每笔都交给了素梅。可现在，我管她要200块钱，她竟然这般羞辱我。男闺蜜陆瑶坐在一旁扣着牙花子，他幸灾乐祸地望着我，然后对素梅说：“你也不能这么说贺峰，人都有自己的命，穷就是他的命，这辈子都这样了，改不了。你算是说对了，贺峰这个人就是穷命，不像我。算命的说我是富贵命，让我远离穷命，免得被克了。”陆瑶和小舅子小素同时发出了哈哈哈的嘲笑。我恶狠狠地攥紧拳头，恨不得一拳挥过去把他们脑袋劈开。他妈的，老子一个月10000块钱，交上去。素梅把这些钱全都给了男闺蜜，让他做生意创业，还逼我卖了车给小舅子结婚用。现在反倒嘲笑我是穷命。上辈子我就活在这样的羞辱和嘲讽之中，这辈子说什么也不可能再忍了。我冷笑一声，然后坐在了小舅子旁边。你和丽丽马上要订婚了，是不是得给丽丽买个礼物啥的？小素一下来精神了，眼巴巴望着我。怎么？你要给我拿钱？他还给你拿钱？他连200块钱都拿不出来，怎么给你钱？陆瑶都快笑背过气去了。
我死死盯着路遥，然后搂住小素的肩膀。我的钱啊，都在你陆哥那，一会让你陆哥给你拿2万，买个钻戒。结婚不能没有钻戒的，你说是不是？素梅冲上来，狠狠地敲了我脑袋一下。你胡说什么？你的钱怎么会在路遥那？你是不是穷疯了？怎么不在？你没少把我的钱给他吧？你特么放屁！我抱着膀子，一脸无辜地看着素梅，给没给查一下银行流水就知道了。你不会不想给小素花这个钱吧？小素疼得站了起来，恶狠狠地盯着素梅问：你什么意思？不想让你弟弟我结婚了？赶紧拿钱！最后，是素梅掏了1万块钱给弟弟，小素这才心满意足地去找女朋友了。他前脚刚走，后脚老丈人老庞就来了我家。老庞叼着一支烟，很厌恶地把我推到了一边，然后热情地坐在了路遥旁边。路啊，叔上一次跟你说，想把贺峰安排到你的工厂上班，这事你考虑的怎么样了？路遥拖着腮帮子，故作深思熟虑。我看着他那深思熟虑的脸，就感觉反胃。上一世，他和我老丈人把我骗到那黑厂打工，工资1分没给我，所有钱都流到了老庞的腰包，我差一点就死在了黑厂里。我想，可能就是这段时间，路遥和素梅搞到了一起，有了孩子。行，叔，既然你开口了，我就让贺峰到我那试试。可我就不知道，贺峰能不能同意？他还敢不同意？老子说的话就是命令。贺峰，你马上收拾东西，明天下午就去路遥报道。你还不好好谢谢路遥给你这个机会？过来鞠躬。老庞抓着我的脖领子，想逼我鞠躬。我抬手把他胳膊拍到了一边。老庞，我明确地跟你说，你女儿现在花的钱都是我赚的。你让我去那个黑工厂当牲口，然后你赚钱，这不可能。你再说一遍，信不信我打碎你的牙？老庞气势汹汹地挽起了袖子。老庞还以为我还是之前那个懦弱的怂包，吓唬几下就能服软。只见他高高举起拳头，想要落在我的脸上。我二话不说，就拿出了手机，把1103个字对在了老庞的脸上。你打我一下，我马上躺下。问我哪疼，我选脉疼。你……老庞被气得快吐血了。我抓着他的胳膊，用力一拉，然后凑近老庞的耳边说：路遥的厂子之前被人举报罚款，是你干的吧？老庞一下子傻眼了，眼里透露出了浓浓的恐惧。他很纳闷我是怎么知道这件事的。废话，我重生过来的，我怎么会不知道这件事？后来因为那通举报电话，路遥被罚了20万，老庞因为举报
得到了5000块钱的奖金。要是这件事被陆遥知道了，他势必会报复老庞。就老庞那外强中干的样子，他会不害怕？陆遥和素梅满脸写着纳闷。那么我到底和老庞说了什么，会让他这么惊慌？拎着皮包走出家门，我畅快地呼吸着新鲜空气，心情良好地走进了公司大门。一进公司，王老板要我到他的办公室去一趟。进了办公室，王老板把一个文件丢到了我面前。你打报告写离职吧。最近很多人都反映你偷奸耍滑，什么活都不干了不说，还把公司最重要的活给我搞砸了。我们公司不会养你这样的废物。鉴于你带给公司的损失无法逆转，本月工资全部扣除，赶紧收拾东西滚蛋。这就是资本家嘴脸。之前公司缺人的时候，就差跪下求我留下来了，可现在马上摆出一副翻脸的架势，要我滚蛋，还想克扣我辛辛苦苦赚来的血汗钱，这我可忍不了。我拎着挎包走出了王老板的办公室，回到工位上打开电脑，噼里啪啦一阵敲击，把之前修复好的 bug 全都解除了。转身正要走，我以前的小徒弟张天来突然出现在了我面前。我知道这小子一直以来都在给我穿小鞋，想让我滚出公司。今天王老板对我翻脸，也都是这小子在后面说了什么。他忘恩负义，当初刚刚进公司，吃饭钱都没有，我带他吃早餐，一带就是半年。可现在看看，这些饭都吃到狗肚子去了。本来该我当的领导，我也让给了他，可没想到，这家伙是个白眼狼。我能被赶走，都是拜他所赐。张天来假惺惺地靠过来，问我需不需要帮忙。用不着了，小张你就留在这里升官发财吧。你师傅我走了。张天来哈哈一笑，贺峰，你能走，一点都不冤。你说你脑子笨，学习能力又弱，啥也不会，公司不可能养你这个闲人。不过你放心，我这个当徒弟的，永远记得师傅你对我的好。公司楼下缺个扫厕所的，你求求我，我给你想办法安排进去。哈哈哈！周围响起一片哄笑声，我气得火不打一处来，抬起拳头打在了张天来的脸上，瞬间鼻血横流。你个王八蛋，敢打我！你等着，我打电话报警，我特么讹死你！好啊，到时候你报警，我看看警察抓你还是抓我。张天来，这么多年，公司的钱你没少贪，对不对？张天来捂着鼻子，他挂断了正要拨通的110，恶狠狠地盯着我。你血口喷人，小心我告你诽谤。我慢悠悠地拿出一份 U 盘，是不是诽谤？
看看 U 盘就知道了，这里面有详细的账目记录。张天来一把抓住了我的胳膊，低声说：“师傅，我们出去聊聊。”好啊，走吧。他带我来到了公司的消防通道，扑通一声跪在了我面前。师傅，我求你了，我就是一时糊涂，我还年轻，上有老下有小，你把证据毁了行不行？我攥着 U 盘，故作深思状。证据可以毁了，你不是电脑玩得好吗？帮我做件事，事成之后证据交给你。师傅，你不会是在诈我吧？其实根本就没有什么证据，对不对？3月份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把一个客户的老婆给睡了？张天来站了起来，一下子捂住了我的嘴。别说了，师傅，我干，让我干什么都行。下午，我捧着纸箱子离开了公司。我踩着地上的阳光，有一种很温暖的感觉。本想着回家，可素梅却给我打来了电话，要我去一趟3马路。我和素梅现在是貌合神离，就差撕破脸了。这个时候，她让我去3马路，总感觉有一丝阴谋的意味在。素梅说，让我去3马路帮她从朋友那拿一笔钱回来，这让我稍稍松了口气。我觉得自己有点想多了，至少在他弟弟结婚之前，他不敢对我做什么。我骑着车来到了3马路，原本想着把拿来的钱揣进自己的裤兜，可是一进去我就傻了。我看见了马三，他坐马路边上，正咬着一根冰棍，戏谑地看着我。我一瞬间什么都明白了，这个马三就是素梅口中的朋友，他是故意骗我过来的。素梅这个王八蛋，他早就和陆瑶商量好了，找了马三这个流氓，想把我抓进黑厂打工。这个毒妇，上一世我为他做了那么多，付出了那么多，结果他就是这么对我的。我狠狠攥紧了拳头，直直地朝着马三走了过去，一屁股坐在了他的身边，也拿起一根冰棍开始吃了起来。马三，我不管顾你的人，给了你多少钱帮我，我都出双倍。你帮我能拿到更多的钱，而且没有任何法律风险。马三把冰棍杆丢到了我的脚下，他用手背蹭了蹭挂满奶油的嘴。是吗？那你告诉我，你能给我多少钱？我伸出2根手指，我给你3万。马三咯咯一笑，然后挠了挠自己的脖子。你满都有200块钱吗？还他妈3万！你信不信我给你打成3万？我二话没说，打电话给了张天来，让他给我转5000块钱。他没有犹豫，秒给我打款1万。这1万算是定金，到事成之后给你剩下的钱。定金钱先给你了，等需要你的时候，我会给你打电话。
我重重拍了拍马三的肩膀，然后胆战心惊地往前走。我看见路边两侧的丛林里藏着人影，只要马三一声令下，他们就会冲出来把我抓上车。我掖着皮包，走出了3马路，没人追出来。我加快了脚步，等真确定没人追来了，我这才长长叹口气，太险了，幸好我赌赢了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我骑着车，飞快地赶回了家，打开家门，发现素梅和陆瑶都不在。素梅的衣服都拿走了一大半，看样子是和陆瑶出去玩了。今夜怕是不会回来了。他们是没回来，可是老丈母娘回来了，她领着小舅子一块回来的。进门之后第一句话，老丈母娘让我卖了我妈的宅子，把钱给他儿子办婚礼。我都傻了，没想到这个世界上竟然还有这么无耻的家伙，让我卖了我自己的宅子，给他儿子结婚用。这什么东西呀？反正你留着钱也没有用，不如帮帮小素。这么多年，我家被你拖累了这么多年，你也该帮帮我们家了。老丈母娘一番话说得脸不红，心不跳。我月工资都给了素梅，结果变成我欠他们的了。我抱着膀子，靠在墙上，妈，你不是不知道的，我那个房子一时半会卖不出去。你不是攒了20万吗？你直接给小素结婚不就得了？老丈母娘脸色立马变了。你胡说八道！我哪来的20万？再胡说八道！信不信我撕烂你的嘴？老丈母娘扑上来要打我，我反手把床底下的存折掏出来了，扔给了小素。你……丈母娘鼻子都快气歪了，她做梦可能都没想到。我是怎么知道她把存折藏在床底下的？小素拿到那存折，兴高采烈地抱住了丈母娘，问她密码是多少。丈母娘不肯给，小素就一哭二闹三上吊。老太太终于是架不住她那哭丧似的嚎叫，把密码给她了。有了这20万，小素的婚礼就能更快地举行了。老丈母娘现在恨不得把我给吃了。要是眼睛能杀人，我现在早死100次了。她不是那种吃亏的人，在我这摔了大跟头，这老太太势必会报复回来。第2天，我就接到了楼下社区的电话，让我给他们开门。还没反应过来，一大群人就涌进了我家。老丈母娘声嘶力竭地说我虐待老人，猪狗不如，活该天打雷劈。这群社区调解员不分青红皂白，对我展开了口诛笔伐，要我马上给老人道歉，并拿出赔偿来，说我虐待老人。当初为了给老丈母娘看病，我花了3万块，而他的亲生儿子和女儿没有花1分钱。这个家里
一直都是我做家务、做饭，生怕两个老人吃不好、穿不暖。如果这都算虐待老人，那我真是无话可说。最可恨的是，素梅还特意打来了电话，证明了他妈说的这一切，说我喝多了还会打他妈妈。老丈母娘很配合地掀开衣服，展示伤口。那个伤口真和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那分明是老庞喝多了，和他拌嘴，说急眼了，然后一脚踹过去的。这尼玛竟然赖我头上了！一时间，那无数的吐沫星子全都在我眼前飞溅，喷了我一脸。那些大爷大妈张牙舞爪地冲上来，都快把我给撕碎了。我抓起桌上的花瓶，狠狠摔在了地上。都给我闭嘴！我怒吼的声音伴随着花瓶摔碎声一起响起。一瞬间，全世界都好像安静了。你们这帮人敢说我虐待老人，真是瞎了心。这些年来都是我在照顾这两个老人，我付出了一切。那好啊，你解释一下你丈母娘肚子上的伤口怎么搞的？那是她和别的老头跳舞，被我老丈人打的。不信你们就问问我老丈人。老庞有些发懵地吞了一口唾沫，他正要横着眼睛瞪我，转念一想不对，我还攥着他的把柄呢。老庞赶紧点点头，站在了我面前。对，孩子说的对，这个地方是我踹的。当初我老伴天天和一个老头跳舞，我这个恨啊，我俩就拌嘴了，然后我一激动就踹他了。不好意思，这下轮到社区那些调解员傻眼了，这和之前设计的剧本不一样啊。丈母娘看着老庞，都快气背过气去了。你这个吃里扒外的老登，我要跟你离婚。你想跟我离婚，我就知道你和老丁头有事，你藏不住了吧？你这个贱货，我 TM 打死你！老庞抓着丈母娘的头发，噼里啪啦开始左右开弓，两人瞬间扭打在了一起，场面一度陷入混乱。1个小时后，我和老庞走进了一家洗浴中心。老丈人喝得有些醉醺醺的，他搂着我的肩膀说：“贺哥，你放心，以后谁想动你一根汗毛，跟我说，我一脚就踢死他。”哦，老庞哇的一声吐了。我有些厌恶地捏住鼻子，扶着老庞进了洗浴中心。老庞坐在套房的床上，酒已经醒了一大半。我关上房门，换上了浴袍。女婿，这地方这么高档，进来一次得不少钱吧？我抱着腿呵呵一笑，不多，也就1800的，都是小钱，还是有钱好啊。老庞很羡慕地躺在了床上，是吧？我一个起身从床上坐了起来，然后点燃一支烟递给了老庞。我倒是有一个赚钱的机会，想着您老人家，
有一件事，素梅可能没告诉你，但我决定告诉你。路遥那呀，我存了几十万，您老人家要是能帮我要回来，我给你60%。多少？老庞一激动，差点从床上滚了下去。几十万的60%，是多少啊？女婿，你别卖关子，给我一个准确数字。我伸出手，比划了一个3，足够你下半辈子一直在这种地方消费了。老庞眼睛亮了，就像是狼看见羊的眼神。他擦了擦嘴里流出来的哈喇子，坐到我旁边。女婿啊，你知道的，今天我可帮了你一个大忙。你要是有这好事，得带我一个。没问题的，咱们是一家人，有钱一起赚。明天早上，我带你去路遥的公司要钱。老庞激动得不行了，直接管我叫了儿子。可我清楚，他不是真的拿我当儿子，他只不过是想要那些钱罢了。我们在洗浴中心睡了一夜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就带着老庞去了路遥的公司。径直走进路遥的办公室，见我进来，路遥先是一愣，随即把翘着的二郎腿拿了下来。谁让你进来的？保安呢？马上把他给我赶出去。叔，你怎么也来了？路遥有些狐疑地看着我，他慢慢地站了起来，满脸写的都是你们两个怎么搞到一起的表情。我搬着椅子，坐在了路遥的对面，然后敲起二郎腿。今天我们来，就是来管你要钱的。这么多年，素梅把我的工资全都给了你。我算了一下，差不多50-60万。今天你就把钱拿来吧，我们的账也算是清了。你胡说什么？老子什么时候欠你钱了？贺峰，你这个废物是不是穷疯了？来人，马上让他给我滚出去！看见你就晦气。我无奈地回过头看向老庞。老庞，你看，我们的路遥大老板，这是想赖账啊？你说这是咋办？老庞很愤怒地抄起了桌子上的烟灰缸，作势要朝路遥脑袋上砸过去。路遥也火了，他啪地拍了桌子。在我的印象里，他是个视钱如命的人。现在突然跳出来2个人，要他拿50万出来，他能不急吗？虽然那些钱真没有一分是他的。路遥视钱如命，老庞也没好哪去。俩人凑一起，一定会碰撞出我想要的效果。我挪步站在了门口，反手锁死了办公室的大门。路遥情绪激动地指着老庞说：“我警告你，敬你，叫你一声叔。你要是给脸不要脸，别怪我找人收拾你。”哟，你怎么这么和老人讲话呀？老庞，你还不知道吧？你闺女去医院查出了妇科病，就是这家伙传染的。你看，
他现在有一点尊重你的意思吗？陆瑶，你个王八蛋！原来素梅的妇科病是你传染的，我今天就办了你，为民除害。说着，一烟灰缸就拍了过去。陆瑶压根没认为老庞会拍过来，这一烟灰缸结结实实落在了他脑门上，血瞬间就流了下来。陆瑶一看见了血，也急了，抓着老庞脑袋上的一撮毛，用力一拽，直接把那几根毛给薅掉了。俩人瞬间厮打在了一起。那群姗姗来迟的保安也在此刻冲到了办公室门口，但我把门锁死了，他们一时半会进不来。陆瑶很快处于下风，被老庞摁在地上。老庞张开血盆大口，死死咬住了他的头皮。杀猪般的惨叫声顿时响起。我捂着耳朵，反手打开了门，然后冲到窗户，顺着2楼跳了下去。这时，保安拎着胶皮棍鱼贯而入，对着老庞那快要谢顶的脑袋狠狠抽打了起来。老庞被保安围殴，打成了猪头，疼得有点受不了。他憋着一口气，想学我从2楼跳下来，结果一辆3轮车正好开到了楼下。老庞很不幸，被3轮车撞翻了出去，腿直接摔断了。我站在街对面的冷饮店，看着警察带走了陆瑶一行人，又看着120把断腿的老庞抬到了车上。出了这么大事，陆瑶一时半会是别想从拘留所里出来了。在冷饮店，我给张天来打了电话，要他找人给我查一下陆瑶公司的账目。张天来有些扭捏地说：“师傅，那可是犯法的呀，我不能查呀。”我没说话，就这么沉默了几秒钟。张天来沉不住气了：“行，我看你不是我师傅，你应该是我祖宗。等我消息吧。”当天夜里，我收到了张天来发的信息，他告诉我陆瑶的公司有着严重的偷税漏税，数额巨大。我狠狠地攥紧了拳头。好啊，陆瑶，上一世你和素梅害我车祸而死，这一世终于让我抓住把柄了。敢偷税漏税？我想了想，对手机那头说：“这样，你把这些账目和证据全都交到税务局，剩下的事情就和你没关系了。”行。还有别的事情吗？有。过2天是我小舅子的婚礼，你得来一趟，帮我办件事。行。谁让你是我师傅呢？张天来是咬着牙说出来这句话的。我猜他现在肯定恨死我了。挂断电话，我快步离开了冷饮店，然后往家走。打开家门，我看见素梅和丈母娘他们都在家，正在捯饬屋子里值钱的用品。见我进屋，素梅恶狠狠地扫了我一眼，然后扔过来一张写满黑字的白纸，
上面写着离婚协议书5个大字。贺峰，我真是跟你过够了。我和我妈商量过了，你这种男人，以后也不会有什么出息的。你不能阻止我奔赴更好的生活。我们离婚吧，房子车子归我，你净身出户，就这么定了。素梅出轨，还想搞车祸害死我。现在他竟然让我净身出户，这一家子人有一个算一个，都太无耻了。我上一世真是脑袋塞了鸡毛，才能和素梅这样的人结婚。我一把将协议书撕了，然后扔在了素梅的脸上。离婚可以，不过不是你跟我提，是老子跟你提。你想让我净身出户，那绝不可能。你等着吧，这个官司我跟你打定了。老丈母娘骂骂咧咧地站了起来，她挽起袖子，指着我说：“你这个窝囊废，还挺硬气的，还官司跟我们打定了。”我呸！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让你净身出户，是给你脸了，没管你要赔偿。就算我们仁慈了，你还赛脸是吧？你信不信我让路遥过来撕烂你的脸皮，打断你的腿？我捂着肚子笑弯了腰。还路遥呢？路遥下辈子说不定都得在巴黎子里面过了。你他妈的少放屁！就是你死了，路遥也不会有事的。素梅张牙舞爪地站了起来，凶神恶煞的样子，活脱脱一个女魔头。我不紧不慢地拿出手机，找到了路遥被警察带走时的照片，给素梅看了一眼。她第一反应竟然是说我这个照片是 P 的。这个女人又坏又蠢，我闲得没事 P 这玩意干什么？我一把抢回手机。路遥完了，偷税漏税几百万，没个7、8年出不来了。素梅怔怔地看着我，然后抹了一把眼泪。她蹲在地上，哭天抹泪地嚎了起来。想当初，我被公司开除，身无分文的时候，她没为我流过一滴眼泪。那个时候，我还以为素梅不会哭。现在来看，她不是不会哭，她只不过是不爱我罢了。那我们不离婚了好不好？贺峰，你就当我是得了失心疯，我们好好过日子行不行？我冷笑一声，看着素梅那拙劣的表演，我明白她是怎么想的，想用缓兵之计，继续压榨我裤兜里的钱，然后去帮路遥还钱。你既然想演，那我就陪你演下去吧。我扶着素梅站了起来。先不说离婚的事情了，把小素的婚礼办完才是重中之重。你说是吧？对。算一下日子，还有2天时间，小素的婚礼就要到了。我叼着一支烟，来到了阳台，然后给马三发了条短信。之前让他做的事情，现在可以开始做了。小素结婚那天，阳光明媚，
上午10点，我跟着大巴车，一大早便来到了酒店。酒店内外宾朋满座，人山人海。这是老庞家的盛会，所有亲戚全都来了，无一人缺席。除了老庞本人，他骨折了，还在医院住院。别人问老庞是怎么住院的，素梅都是闭口不谈，因为住院的理由太丢人了，他不好意思说。那我就帮他说。没一会，大家就都明白为什么老庞会住院了。我让素梅娘俩抬不起头来，所以他们对我的报复就是把我安排到了最差的一个位置，和那些1年见不上一次面的亲戚坐在一起。素梅的舅舅庞大山也坐在这张桌上，他叼着一支烟，把烟吐了我一脸，然后翘起2郎腿，问我有没有找到新工作。我有些纳闷地看着庞大山，我一直都有工作呀，你就别跟我扯了。谁不知道你一直靠着素梅养活？你还有工作？你能有什么工作？别以为自己是个大学生，就眼高于顶，这也不干，那也不干的。你什么都不是的。你看看我，在工地掐钢筋，一个月几万块钱。几万块呀，你见过吗？我快被气疯了。这个素梅一家子真是颠倒黑白，信口雌黄。明明是我一直花钱养不上班的素梅，结果他们一颠倒，变成他养我了。我怒火中烧地端起桌子上的酒杯，恶狠狠地喝了一大口。等着吧，一会我就让你们所有人都后悔。我不想搭理庞大山，可这家伙却不依不饶地靠了过来。我跟你说话呢，小崽子能耐不大，架子还不小。我跟你说话，你就看着我眼睛，要不然别怪我抽你。我忍不住了，一把抓住了庞大山的胳膊。你一个月赚那么多，什么时候还我家的钱？欠了我家2、3万，快4、5年没还了。你在这装什么呢？你跟我装什么？我问你。正好，我们现在遇到了，你就把钱还了吧。庞大山面上有点挂不住，抬起手准备给我一巴掌。我瞅了他一眼，你要是打我，我可就躺下了。我小舅子大喜的日子，你在这闹，会有什么后果？自己清楚吧。庞大山的胳膊僵在了半空，似乎是想到了小素那驴行霸道的样子，有点害怕。他有些尴尬地把手又放了下去。婚礼继续进行。我看了一眼时间，马上到中午了。马三那边也给我发来了短信，说正在路上，大概20分钟就能到这里。我伸了个懒腰，吃饱喝足后，带着张天来走到了幻灯片播放机面前，将兜里装好的 U 盘递给了他。一会你就把 U 盘里面的视频播放出来，播完你就可以走了。
张天来压了压帽子，坐在一侧的椅子上，开始等了起来。20分钟以后，马三带人走进了婚礼会场，和我热情打了招呼。我回头扫了一圈，素梅这个时候正在2楼忙活，除了她，没人认识马三。我给马三安排了座位，让他坐着等着。12点的时候，正戏开始。12点整，全场灯光关闭，回顾小素和女友认识的过程。这是婚礼特有的情节，所有宾客的目光都落在屏幕上，或期待，或心不在焉地看着。我给张天来打了个手势，让他可以开始播放 U 盘里面的内容了。随着张天来手指在键盘上噼里啪啦一顿敲击，我们面前的屏幕陷入了一片漆黑，人们陷入了骚动。紧接着屏幕再次亮起，不过不再是小素和女友的甜蜜纪念，画面变成了一个宾馆的房间。素梅的身影先出现在了房间里，她身穿白色睡袍，像是刚洗完澡，有些慵懒地躺在了床上。这还没完，路遥随后出现，也爬上了床。2个人很自然地抱在一起，开始拥吻。这个时候，人群彻底陷入了沸腾。我就听见素梅的声音从2楼传了上来：“贺峰，你这个王八蛋，你特么搞我是吧？”他还是聪明的，一下子就明白这是我的手笔。老丈母娘疯了一样从人群里冲了出来：“关掉！快把这个关了！”我让张天来在里面植入了木马程序，谁都关不掉那台正在播放的电脑，除非是把它给砸了。老丈母娘把小素给拽了过来，然后恶狠狠地指了一下我。小素挽着袖子，气势汹汹地冲过来，打算跟我干架。等他过来，马三一挥手，身后的小兄弟全都站了起来，把小素直接摁在了桌子上。老庞家这些人都是欺软怕硬的废物，他们见马三这群凶神恶煞的人忽然出现，一个个吓得全都不说话了。我从挎包里掏出准备好的离婚协议书，一把拍在了桌子上，顺势拿起司仪的麦克风，对着素梅吼道：“明天8点，我在民政局等你。从此以后，你走的你的独木桥，我过我的日子，我们离婚。”我看着素梅那双眼睛，她此时此刻恨不得把我给生吞活剥了。就这样，我让素梅还有整个庞家都颜面扫地，小素的婚礼也彻底毁了。不过就凭我对他们一家人的了解，这事肯定没完，他们势必会报复我的。他们没完，哼，老子也没完。不让素梅和老丈母娘彻底后悔，我绝不罢休。我坐着马三的车，离开了婚礼现场，掏出一个黄色的信封，塞到了马三的手里。这是我答应给他的报酬。
他放在手里掂量了2下，然后眯缝着眼睛看向了我。不对呀，这钱有点多呀。我马三这个人，绝不会多拿1分钱。你得和我说明白了，这钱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没想到，这个小流氓还有这样的契约精神。我紧紧靠在车座上。我多给你拿了5000块钱，是想让你再帮我一个小忙。说来听听。什么小忙？我压低声音，把自己的想法告诉了马三。他重重拍了拍大腿，这个忙我帮你了。你说，什么时候要我过去帮忙？不急，等我电话就好。我拖着很沉重的行李箱，连夜离开了这个让我恶心的家。我和素梅曾经结婚的地方。我走过来时的路，想到之前我们结婚时说的海誓山盟，海枯石烂，在这一刻全都灰飞烟灭，变成了笑话。这一切还真是讽刺啊！我搬进了自己以前的房子，打算过段日子，就带着积蓄回老家，然后开个小店，结束这长达几年时间的噩梦。坐在窗口，我啪嗒点燃一支烟，看向窗外。我看见一群人正杀气腾腾地往我家方向走。我一下子想起来，这个地方以前带着素梅来过。我今天让她在婚礼现场出了大丑，以她的性格，势必会疯了一样报复回来。我赶紧关掉了屋子里的灯，掏出手机，准备拨通报警电话。但让我有些意外的是，那群人朝着我旁边那栋楼走去了。看起来，他们应该不知道我住在这，这让我松口气。然后把手机丢到了一边。手机紧接着响了起来，拿起一看，是素梅打来的电话，一连打了15个，我都没接。我知道，素梅这是彻底失去理智了。门外响起了咚咚的砸门声，我听见了小素的声音从门外传了进来：“贺峰，你个狗日的，把门打开！你敢搅和了老子的婚礼，我一定让你付出代价！”我不开门，结果门外传来了电钻的声音。这个疯子，看起来是要把我的门锁钻坏，然后推门进来。我可以现在就打报警电话，来个人赃俱获。可那样出不了恶气，抓起来最多拘留几天，还能放出来。到时候小素还会来烦我，所以报警要留到最后。我马上给马三打去了电话，中午给他的5000块钱，该在这个时候发挥作用了。不等小素钻门，我直接把门给打开了。外面的人有小素和老丈母娘，还有几个我不怎么熟的亲戚。一行人气势汹汹地围住了我家门口。老丈母娘恨不得把我给撕碎了，用最难听的骂人话，在门口对我进行破口大骂。我毫不示弱，跟他展开了对骂。小素，
你今天给我打，不管打成什么样，你妈我都认了。贺峰，你这个王八蛋，毁了我女儿，就想拍拍屁股走。你真以为我们老庞家这么好欺负？小素挽起袖子冲了进来，正要揪我的脖领子，我一巴掌将她的手拍飞了出去。小素，我要是你，现在就不会在这里胡闹。你要是打了我，到时候警察抓你，你蹲巴黎子，你的那些财产就都给素梅了。你妈巴不得让你把钱都留给你姐呢。你今天动手，就是中你妈的计了。小素是个傻子，脑袋不够转。我三言两语，就让他的脑袋司机了。小素有点木讷地看着他妈。你这个老东西，告诉我，贺峰说的是不是都是真的？你是不是傻呀？我是你妈，你关键时刻不听我的，听一个外人的。我冷笑一声，靠在了小素旁边的墙上。你是他妈？小素结婚、买车、房子首付都是我出的，你出什么钱了？床底下的存折也是老庞藏在那里的。你这个当妈的，孩子结婚1分钱不花，也好意思说这种话？小素，我要是没猜错的话，素梅现在正在收拾东西，到时候把钱卷走，就去外地生活了。而你什么都没有。小素很恼火地看着他妈。妈，贺峰说的是不是都是真的？我就说，素梅怎么没跟着一块来呢？她是不是去取钱了？你是不是把钱都给她了？小素抓住了丈母娘的肩膀。我知道你怎么想的。你看我结婚了，没有用了，想让我到媳妇那去住。从今往后，你和素梅搬到外地，把我扔在这里。你不能这样做妈，你得给我留点钱啊，要不然我就完蛋了。你在胡说什么？贺峰，你这个王八蛋，你是故意想看我家倒霉？别信他的，他最坏了。我不紧不慢地看着丈母娘一家子说，我有没有撒谎？小素，你查一下你妈的银行账户还有存折，不就知道了？还用得着我说吗？我这话说完，老丈母娘一下子就闭嘴了。我家顿时陷入了一种很诡异的沉静中。几分钟以后，我听见一阵急促的上楼声，是马三的人来了。一群流氓混混，把老庞家的人全给堵到了我家门口。我轻轻拍了拍小素的肩膀，这样，你现在马上去找素梅，验证一下我的话。我让他们拦着你妈一家子，我现在就开车带你过去。有马三一伙人的帮忙，我很轻松的就带着小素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我开着车带她来到了素梅工作的公司。素梅平时喜欢把东西都放在公司，所以我肯定她会回公司一趟取东西。我就带着小素在这里等着，肯定能把素梅堵在这里。我靠在车窗附近，
打了一个大大的哈欠，目光落在了公司的门口。透过公司的大玻璃门，我好像看见了素梅的身影。我拍了拍小素的胳膊，我好像看到你姐了。进去跟她好好谈。怎么说她也是你的亲姐，别因为钱的事情搞得鸡飞狗跳。你说对吗？要不是因为你，我姐也不会变成这么拜金爱钱。这全都赖你。少跟我废话，有气冲你姐撒去。进去吧。我和小素一前一后走进了素梅公司。看见我带着小素走进公司，素梅先是一愣，随即她反应过来，我要干什么了？素梅攥紧了拳头。贺峰，你特么婚礼整完，我还没够是吧？现在又带着小素来闹我，你什么意思？你信不信把我逼急了？我跟你同归于尽。我有些无奈地摇摇头，跟我没关系。是你弟弟有事要跟你谈谈。我斜了一眼素梅的包，里面塞得满满的。看样子他真的是打算收拾东西，然后去外地了。婚礼出了那么大的丑闻，他怕是没脸再生活在这座城市了。素梅快步走回了座位，然后打开了面前的抽屉。抽屉里只有一张卡。素梅妥协一般的把那张卡递给了小素。小素却不领这个情，一巴掌将卡丢了出去。我不要这点逼钱，我要包里的那些钱。说完，小素就伸出手去抢她姐的包。素梅当然不肯给，姐弟俩厮打了一起。小素一把扯住素梅的头发，一声杀猪般的惨叫响起。素梅抬起膝盖，狠狠撞在小素的要害，俩人顿时滚在了地上，场面一片混乱，颇有一副你死我活的架势。我不幸被崩身上血，三步并作两步跑出了公司，反手把门给锁死了。紧接着拨通了报警电话，没一会的功夫，警察就来了，把素梅姐弟俩给带走了。素梅一脑袋的血，头发也被扯下来了大半绺，看起来很狼狈。至于小素，她是被抬走的。上救护车的时候，据说已经吐了白沫。看着被抬上车的小素，我感觉心里那团恶气全都泄了出来。此刻，我忽然有一些怅然若失的感觉。我走在茫茫人海中，为自己的将来开始规划。我回了一趟老家，用手里仅存的钱开了一家小的面包店。我想我会再结婚，然后新的生活就要开始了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